Hello， 大家好，我是最近这几天对父亲节感到害怕的 YouTuber 姑妈嫂。我先直接来个温馨提醒吧，本期节目含有无知转身最新一话的爆雷内容，请各位观众们多多注意哦。虽然我是觉得就算没有看的观众都已经被 FB 洗版啦，例如保罗父亲节快乐，然后再配一个黑白照之类的。对于动画作主啊，我只能说啊，你们够丧心病狂的，竟然会特地选在父亲节这个时间播放这一话。看来前阵子的停播一周啊，真的是计划好的，你们好狠啊，害我看完最希望后呢无法入眠睡觉一整天啊。我说句实话啦，由于我看番会有自我爆雷的奇葩习惯，所以当年无知转身第一部播放的时候，其实我很早已经知道保罗的结局是怎样啦。然后在上个星期我也是知道哦，保罗是说要你被他退场啦。可以说无知转身第二部第22话呢是在我有心理预备然后已经知道接下来会有什么剧情的情况下去看的。我也相信一定有很多观众也有差不多一样的状况追了最新一话，结果看了后我的胃还是被挖空了。就算有防范自己不要被胃痛，但剧情的表现渲染力真的是给人的感觉太强烈了，尤其是结尾当赛尼斯丧失语言能力，整个人好像忘记眼前的亲人的那一幕，最后陆迪显露出绝望的表情，真的看得让人很难过啊。只能说保罗和其他角色的刻画真的是深入在我们的心中，以及动画作主在这一话的表现上下了非常多的功夫啊。但老实说，抛开剧情悲剧这一面不谈，这一话是我目前追无知转身第二季后半段里看的最爽的一话了。哎，我这么说好像有点不对哦，我应该要说这是我整部动画里看过最好看又让我观感超爽的战斗了。陆迪一行人对付九头人的那场战斗真的是有够激烈的，无论是分镜还是作画呢，真的是能感受到画师们对无知转身这个 IP 的爱啊。而且我还看见这一次呢又有蛮多台湾的原画师参与，其中好像看到挺熟悉的名字啊，真的很厉害。不管怎么说呢，无论是哪个国家的原画师，这一画的战斗我们观众可以看得这么爽，真的要好好感谢原画师们所付出的努力以及心血。既然这一番引起了许多网民们的讨论，那大家在剧情上还是有引起一些网民们的争论啦，例如为什么保罗不要招动一些冒险者来和九头龙打，然后为什么陆迪会突然懵掉，如果他没有懵掉的话保罗就不会死啦巴拉巴拉巴拉之类的言论。此时陆迪和保罗看见网民留言后表示，看我们这么多厉害的话自己下来打啊。好啦，开玩笑的啦，其实观众身为一名旁观者会有这些想法呢是很正常的。但如果你试着当事人的角度去想的话，保罗一行人作为当事人呢，我觉得他们的行动是非常合理的，并且已经尽量做到最佳化啦。首先我们要知道他们要拯救的人是赛尼斯，是陆迪的妈妈，保罗的老婆。保罗找了老婆这么多年终于找到了，结果他发现老婆竟然是被九头龙关在一个类似水晶的洞洞。身为老公的保罗呢，看见这种情况他会选择撤退，再花更多的时间招人去救赛尼斯才是最不合理的吧。我觉得在他发疯的情况下他还可以听同伴的话先暂时撤退呢已经算是很好了。而且那个时候也不知道赛尼斯到底是生还是死，能够早点出来呢肯定是要救出来的，万一时间迟了赛尼斯真的发生什么万一怎么办呢。然后我也相信陆迪一行人在讨论要如何打倒九头龙的时候，他们算是有把握可以应付这场硬战的。之后在讨论的过程中，除了保罗以外，同样也是冒险者经验丰富的艾琳娜理解和他和汉德也没讲出要撤退的话。以事后诸葛来看呢，他们对付九头龙的战术已经是很厉害了。而且大家别忘了，那个时候当下能找到九头龙的头颅就只有保罗而已，所以以前大家检讨保罗的阵容或者鲁迪发呆这件事情，你倒不如去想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厉害，可以和九头龙交手到这种程度。虽然接下来我这么讲可能会得罪很多的观众，但我不得不讲以最终的结果来看已经算是很好了。至于鲁迪懵掉的那一幕嘛，其实最新一话播放后原作者有在自己的 H 平台有提到是怎么一回事。简单来说呢，是鲁迪的预知眼的视角只能看见眼前的东西，如果眼前体积太大的话就会看不见他在做什么，算是预知眼的弱点了。所以当时陆迪他无法判断九头龙的动作才会一瞬间懵掉的，并不是故意的。当然我这么说并不是要为鲁迪的疏忽洗白了，鲁迪有疏忽是事实，但从他们决定要挑战九头龙的那一刻开始，无论是保罗、陆迪还是其他的人都已经抱着必死的决心去拯救赛尼斯了。之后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老实说真的是很难去埋怨谁了。要不然保罗也不会对自己的儿子说就算死也要救出你的妈妈，这句话不只是表明自己的决心，这也是对自己儿子有十足的信任才会这么说的。就算陆迪在最后真的出了状况导致保罗的死亡，但你也无可否认最终陆迪的确是回应了保罗的决心。所以对我来说，除了带有恶意的战犯行为以外，讨论到底谁拖累谁呢，本身就是一个死循环又无解的难题啦。
以上就是我对《巫之爪蛇》最喜欢的观后感以及心得啦。这应该是我第一次为《巫之爪蛇》第二季后半段出影片，我也没有想过我第一次相关影片就是聊到保罗啊。没办法啊，这个角色对我来说算是《巫之爪蛇》蛮灵魂的人物啊。虽然保罗的登场次数和其他角色相比并不多，但他在剧中的表现却可以深入人心，让我们对他产生深刻的印象。或许作为一名男人，保罗是挺渣的，可能保罗自己也觉得自己并不是一位好老公，也不是一位好父亲。但我相信，在他妻子和孩子的眼中，保罗就是那一位想去依靠的丈夫和父亲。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结束了。那对本期节目有什么看法，以及你们有什么动画想介绍给我看，或者希望我拍影片聊的话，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们看法哦。就如果你们喜欢本期节目的话，欢迎大家按个赞，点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支持我哦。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吧，拜拜。